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！在浙江农村凌晨3点的大暴雨天，拉一车西瓜、玉米去卖，一天能赚多少钱？凌晨3点半，收拾一下就准备出门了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整晚的雨，还是换一双雨鞋再出门吧。带2包饼干当早餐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凌晨3点多的街头，已经有老人带着3轮车的菜在等待了。舅舅舅妈也从田里已经把玉米掰回来了。雨忽然一下下得很大很大。舅舅家的小狗真的是一只很好的狗。我们要带着一车西瓜和玉米去另一个镇上卖。没有谁的生活是容易的，所有人都在努力的生活。雨下得大到看不见前面的路。南溪江很美，美到每一个村民。村民既是一块招牌，也蕴含着丰富的文化信息，里面包含着许多的历史故事，承载着悠久的历史变迁。来得早，路上还没有什么人。现在是早上的4点57，今天开车1个多小时。大雨让路上没有几个人，爷爷奶奶陆陆续续都担着菜来了。等到7点还没有卖出去一单，不知道这个雨什么时候能停。隔壁来了一个卖杨梅的大叔，一直希望雨停，雨却越来越大了。7点半来了第一个买玉米的客人，这一袋玉米5块钱。雨小些，买玉米的人就来了。这个大姨要老一点的玉米，要拿回家糜了吃。个头越大的玉米就会越老成。树哎树哎，波浪树哎！在舅妈的小包里藏着对土地的期盼。树哎树哎，波浪树哎！波浪树哎！隔壁摊位的爷爷带着李子和玉米，比我们都要早，就在等待了。老人好像都很局促，习惯等待。爷爷的一只手戴着手套，应该是有伤，但是我没问，我不忍心问他。我善于感受，拙于表达，所以我用镜头记录我看见的他们。不是永嘉人不努力，而是永嘉地理环境山太多，永嘉人要付出更多的勤劳，才能创造财富。生命常常有雨，我们反复被打湿，然后放晴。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！啊不嘛树哎！有些人能感受雨，而其他人则只能被淋湿，在生活的大雨里避无可避。今天因为下雨，人特别少，路上都没有车，都没有什么人。树哎，农民树哎！没你给说，没你给说，你给说，你看他妈就没干过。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，比嘛比嘛！兄弟，熊啊熊啊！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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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还记得哪些儿时的吆喝声呢？树哎树哎，比嘛比嘛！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！比嘛比嘛！这个爷爷种的玉米也特别漂亮，他没有可以收款的码，别人把钱转给我们，我们再把现金给他。
还买了一块豆腐要带回去，这个豆腐很热乎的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换一个地方去卖。今天发了好大的水。西瓜1块钱1斤，今天卖出了第1单。下雨天，西瓜没有什么人要的，身上的雨被风吹干了一点，然后又被雨打湿，被体温温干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心，擦拭我的。你手闻了都会有树香的。树哎树哎，波浪树哎！你这要西瓜吗？在农村，什么东西都是宝贝。今天发的大水，让田里面还没有摘的西瓜都废了。被水泡过的西瓜只能给家里的牛吃了。农村老人是社会的根脉，他们曾经用肩膀扛起了一个时代，如今常常却被遗忘在角落里。在土地上耕耘了一生的人，最值得在夕阳下安享温暖。树哎树哎，农民树哎！还要西瓜，必须的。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今天没有卖完，因为下雨不太好卖。我们把秤都收了，准备回去了。又来了几个大姨买玉米。大峡谷大峡谷哎，树哎！我给人挑西瓜就是挑圆的，我觉得圆的就是好的。西瓜哎西瓜！西瓜哎西瓜！又等了很久，没有什么人，我们就把秤收了，准备回去了。剩下的玉米自己吃。刚刚我们快走了，然后又卖了一点，现在卖的还剩这么多，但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回去了，拜拜。话还是不能说的太早了，又有人来买西瓜了。那不是累了吗？今天来太早了呀。西瓜哎西瓜比嘛，农民手比嘛。这个买西瓜的大哥是边上看农家乐的哦。对比买西瓜哎，波浪树哎，那是买西瓜哎，那是。那是马牛的。买牛还可以买西瓜。把三轮车上的东西理一理，真的准备回去了。我们怕雨大起来了很难回。好，银好好的嘞，银那些我那些。我们卖的差不多了，回去了玉米。我买的有的人买好买就不好了，那也不好了。今天3点多去的，11点多回。现在我们来看看今天卖了多少钱，很惨呐，很惨呐，就是今天很惨呐。今天一共卖了283元。回来把玉米快递打包了，抓紧发出去。发出去的每一根玉米我都会摸得很仔细的。去快递站把快递发了。那玉米放地下，玉米。养了小狗以后，它也变成了我的牵挂。这些玉米煮熟，把它放冷冻里保存。奶奶做了很好吃的永嘉麦面哦。奶奶总是这样，在我的面条下面压了很多的鸡蛋和肉，奶奶的碗里只有面条。这个是永嘉麦面，奶奶做的巨好吃。我奶奶做麦面真的是特别香。朋友们，谢谢你们看到这儿。